说一下红灯哈、大家都没有闯，就只有你闯。男子闯红灯被警方拦下，辩称从台北来台中玩，不知道不能过。往这边先说一下，好，还给你身份证，好，你可以离开了，注意安全。闯红灯是事实，原警依规定对这名25岁刘姓男子开出红单，但他疑似被开单，心情不好，下一秒脱口而出这一句：啊，你说什么？阿斯巴拉？我有对号入座吗？这句阿斯巴拉让原警也火了，拿起辣椒水喷向男子，还将他反铐在地。刘姓男子上衣在拉扯之间破了大洞，事后他还将照片PO上网路。男子将经过放上网路，他声称当天说出阿斯巴拉只是口头禅，没有恶意，并指控警方执法过当。有网友认为警方的确有执法过当疑虑，也有网友说是男子自己惹的祸。当然是不行啊，你自己闯红灯还骂人。实际上这句阿斯巴拉出自于日文芦笋的意思，是网路用语，也带有贬义意思，形容人没有用或是傻子。两次出言挑衅我们同仁。除了闯红灯300元罚单之外，男子当天也被依妨害公务移送法办，事后以10000元交保，因为一句口头禅付出的代价实在不小。记者陈思源、魏宇文台中采访报道。